是你冷了，我也没记起。我肯定在几百年前就说过爱你，只是你冷了，我也没记起。走过路过没遇过，回头转头还是错，你我不曾感受过，相撞在街口，相撞在街口。我们都在用力地活着，酸甜苦辣里醒过也醉过，也曾倔强脆弱依然执着，相信花开以后会结果。我们都在用力地活着，爱恨成败里赢过
过也输过，也曾灿烂失落，无悔选择，相信磨难历尽是收获。成长的路上有几程曲折，往以汗水浇灌梦想花朵，任凭谁冷眼嘲我或轻我，都会风轻云淡一笑而过。在我的心里有另一个我，陪我共同面对孤单寂寞。当现实背叛，累了倦了痛了，学会洒脱。风轻云淡一笑而过，在我的心里有另一个我，陪我共同面对孤单寂寞。当现实背叛，累了倦了痛了，学会洒脱。当现实背叛，累了倦了痛了，学会洒脱。想他，但我偏偏只得傲唱叹慰。其实每次见你，我也着迷，
无奈你我各有角色范围，就算在寂寞梦内照出好友关系。围在暗里爱你，暗里着迷，无谓要你惹上各种问题。共我道别吧，别让空虚使我越轨。即使千多百个深夜曾在梦境内，我又问过你，这毕竟并不存在。人声车声开始消和逝，无声挣扎有个情感露体，是我多么的想他，但我偏偏只得无尽叹慰。只见你我也着迷，无奈你我各有角色氛围，就算在寂寞梦内照出好友关系。围在暗里爱你，暗里着迷，无谓要你惹上各种问题。共我道别吧，别让空虚使我越轨。其实每次见你我也着迷，无奈你我各有角色氛围，就算在寂寞梦内照出好友关系。围在暗里爱你，暗里着迷，无谓要你惹上各种问题。共我道别吧，就让空虚把我摧毁。如果你有空陪我过个冬，这花朵像肆意的寒风。我不会感动，不会到保重，你有多想时候，却想念的汹涌，却停的时候，大概扑了空。你千万别念旧。欢迎夜兰 ，Hello。嗯，为什么我听不到？嗨，水星。哦，没有你声音哎，那好吧，我们挂了吧，这个没有声音。
我忘记开声卡了，我操！我直播间都是一群傻逼，没声音都不知道，一群智障！我无声直播了20分钟，操！哈喽美女，能听到我说吗？能。你好。我以为会不同，学了几遍听不着说话呢，你咋整的？无师自通。大姨直播间千红线交友直播间，孩子们欢迎麦迪。听不着你说话声。你曾说的心疼，曾是用过的没有什么赚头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说吧，你当水管吧。好嘞，那我们惩罚就打屁股吧。好的，好的，你放歌吧。谢谢 T 总的大气，砸了个五毛的也行啊，我觉得那个五毛的还蛮好玩的。老跟那个老阿姨连到，听得到吗？听得到。哪个老阿姨？做一个50多岁的老阿姨。内蒙古老妈妈？对对对。就每次跟她连，她就跟你做介绍。她最喜欢做介绍。砸了一个五毛的，有时候我今天砸了不太好砸，砸了50块钱就出了好像6张还是7张办卡。欢迎当晚忧伤。这东西是不是卡住了？这个嗯，这个不是卡住了，是这么的安静。我们家上的那个花束。我刚开，不过晚上我们家也没什么人，白天也没人，不说晚上，是时刻没人现在。啦滴答答，滴答滴答答。我看看有哪些人在播。哎，美颜在播，我还以为他下了呢。去他大爷，没钱了呀，没人救他了已经。你们再开个局吧，没人现在。真没人，我刚看你看我现在直播间都是挂七的。欢迎 T 哥，你们家也没人开局吗？我们家也没人。啊，都没有人，我们随便问问题吧，成语接龙都行。美颜开播，他们家现在也没有一个人还，哈哈哈哈！啊，我还没开哦，我开播提醒发一下，再发一个。萨瓦迪卡，
欢迎9868。啊，来了。欢迎自由自在。欢迎5013。谢谢哈哈的皇冠。很流水，很简单。欢迎陈默默。
有人在吗？谢谢关注哦。那我撤了。嗯，好，拜拜拜拜。听的时候，大概补了空，你千万别念旧。听的时候，大概补了空，你千万别念旧，别对我宽容，我多半会心动。雪下的刚好提醒我跑不到，这白色的外表多像在求饶，那冻裂的伤口还需不需要你医治？小的房间空荡荡，你不在的心房多空旷。脆弱的神经奔流放，却越不过想念的山岗。的思绪在闲逛，矫情的台词多了几行，怎样才算准备妥当，让告别和告白一个样。我尚未开口，你先笑场，如同我脸上画了滑稽的妆，这尴尬立即将我捆绑，否认的方式叫做时机不当，我全情投入你却嚣张，好像我赤身裸体没穿衣裳，反正先美后都要松绑，我也本无处躲藏。小心隐藏，让我尽量发挥想象，别让我们这些年寥寥收场。不舍的情绪在释放，矫情的台词补了几行，
妥当，让告别和告白一个样。我尚未开口，你先笑着，如同我脸上画了滑稽的妆，这尴尬立即将我捆绑。否认的方式叫做时机不当，我全情投入，你却笑着，好像我赤身裸体没穿衣裳，反正先美后都要松绑，我也分不出躲藏。这些美慢慢没了声响，付出的人最后都无处安放，我全情投入你却离场，我甘愿承受所有世俗眼光，没关系，幸好我很肩膀，喜欢对自己说马西当过飞 ，Hello Hello 美人，怎么玩什么？美人，你说你每天穿的都好好看。你抓水管吧。美人，你缺暖床的吗？缺，冷的要死，好像感冒了，喉咙都有点痛。我们中间抓水管惩罚，你说吧。行。你说惩罚吧。惩罚的话，我们就三个猫伸，就一只腿踩在椅子上的三个猫伸展吧。好的好的，你放歌，这个是自己的痣吗？对对对，你放歌吧。痣都可以长得这么性感，真是个小妖精。是吗？现在血瓶不好给了，这把打完我去吃个，这把打我去煮个泡面吧，真的是啊，真的我不想吃汤圆了，我冰箱里面全部都是汤圆，真的我不想吃汤圆了。其实我喜欢吃咸辣咸辣的。你怎么把名字改回来，思辰？思辰的六六。管你屁事啊，管的倒挺多的。谢谢灵魂豆的浪漫魂水粉盒，欢迎平步青云，锅底下油吧。我跟你说，我现在跟你说煮泡面，我都是用那个清，就是海底捞的那个清火锅底料，然后煮的泡面。谢死神的恢复药水。Lips on mine, cause I'm gonna see you, leave you, rub you, caress you, tell you how much I missed you. 谢谢屏幕君关注，
哦，该我了，不好意思。我们就差十分，有没有给我凑一凑的？我发现我买的那些新服穿的都丑，还不适合我。Come inside of me. Your choice is free. Deep in my passion. Cause I can't believe you believe me. Unless you tell me how much I miss you. I missed you. I just want you to be sure. 好看，好像我不太适合那种浪费钱。请关注。我昨天晚上睡前煮了两口泡面，然后吃了两块生饭，我的天哪！谢谢租他那个卡档，谢谢。就是感觉就是那种感觉。谢谢死神的花灯摩天轮。哇，这边也是花灯摩天轮。谢谢我刘文推上了，天啊，我们居然没有推上，这个是今天抽的吗？啊，对面哥哥推上，谢谢我灵魂哥哥花的摩天轮，我们两边大哥同时花的摩天轮，欢迎大人物。我刚开播的时候穿了一件裙子，然后我发现一点都不好看。手速快，证明你单身多年。我跟你讲，我发现我直播间都是一群，就是耳朵失灵的人，你知道吗？谢谢喜欢的放下。我们来看三个有没有给我。我刚开播，刚开播快半个小时，然后我没有开声卡，然后直播间的人没有一个提醒我，跟个傻逼一样，真的，刚才就来。The song ended. But the I didn't even get to come. 哇！谢谢七表哥的灵动晚会，谢谢。哦，我忘记了。感谢七表哥。谢谢七表哥灵魂晚会，感谢我糖姑姑的雪人飞机，谢谢。我们直播间弹幕上帮忙答谢一下我七表哥吧，谢谢七表哥，还有我糖姑姑，感谢帮忙。我们这把打完就去煮面面吃了，吃面面去了。欢迎天堂的大叔，我们休息吧，休息了休息。好的，谢谢大人物荧光棒。
大家还没有点关注点点关注啊，等一下这把结束我们去吃泡面了，主播去吃泡面了，吃完泡面之后接直播。就你话多，大人物昨天可捣蛋了，老乡老乡大人物，哎，昨天我大人物真的太捣蛋了，然后我从群里面加我老乡微信，我老乡微信说美女你是谁呀、啊？我说我是大人物，然后就把他删了。大人物，大人物真的是真的是服了。我昨天加我老乡微信，我老乡居然问我是谁，美女你是哪位？说你呢，我们分数挺接近的，不惩不惩罚，我去吃饭了呗。啊，不惩罚了吗？去吃饭了吧。嗯，拜拜拜拜，吃饭了。嗯，一定。只是经过你的世界，并没有停留，只偶尔听说，谁说关于他你的举动，眼泪又滴落，闪动，太多的话都变沉默。你给的问候温柔，所有都被一笔带过。大声说的话没有最深，他正在站在谁的对面，站在暴雨中的街角淋个今夜，曾被他逛过的每个路口，为何你停留不走，低头想了很多，慢慢堆叠变成无奈，打开的伤害还在，变成梦你醒不来，他只是经过你的世界，并没有停留，只偶尔听说，感冒了，好烦啊，喉咙好痛，我肯定是他的思念 day by day by day， 从他的口中全都变成一句无所谓，为他而学的唱的情歌他都忘了，但是还在你的播放列表里面摆的前几位，看他的现状他那份爱羞啊，那我去吃饭没有啊，谁会在意你呢，他早都忘了这一些对你始终折磨，所有的所有只剩下那一个，亲密的照片和留言，生日纪念册从未他只是经过你的世界，关于他你又会主动，眼泪又滴落，
我还不去换个衣服吧，这衣服累得我不舒服。那我就咋不理我了？我已经换了两套了，等会再换一套就第三套了，我都不知道我要穿什么。就是这些坏的情绪吧，差不多假装或洒脱，笑过也哭过，至少能回到彼此原本生活中不拉扯。该继续猜测直接就开口吗？究竟如何说破？可越想了解的越是无法捉摸。爱就是爱着，不爱就不爱了，青春不藏好它。可越想忘记的反而记得深刻。你快听滴答滴滴答滴滴答滴，我怎么感觉这个衣服它声音，你快听，是我在是我在是我在和你最爱听瞬间白。你快听滴答滴滴答滴滴答滴，窗外又在下雨，完美。难道这是最好的天气？我跟你讲，我今天换了三套衣服了，人家买的那个新衣服穿着都不好看啊，我好生气呀，浪费我好多钱。该继续猜测直接就开口吗？究竟如何说破？可越想了解他。那个蜘蛛侠，你知道那个蜘蛛侠的衣服吗？
知道你不需。我已经划水划了一个小时了，哈哈哈，来打了个卡，死神打了个卡，然后后面他们都走了，然后你就来了。还是你天生爱追寻，经得起经不起什么原因。最生气的一件事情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我开播了20多分钟，然后我的直播间，那个啥没有声音，然后他们都不告诉我，后面我出去连麦我才知道我没有声卡。你他妈送上半卡。小心翼翼，生怕你成我不跳舞没得心情，我知道你没心情跳，不想跳，故意在我心里刻下。现在大伙的三个飞机，你们他们都这样子，老子不播了，我操。还是你天生爱追寻，经得起经不起什么原因，命中注定难为你用心祈祷想问你我能有多重要，答案只不过占有与燃烧，如果占有与燃烧这是游戏，还是你天生爱追寻，经得起经不起什么原因，命中注定难为你用心祈祷想问你我能有多重要，答案只不过占有与燃烧。那种没有我粉丝牌子的就不要给我送荧光棒了好吗？真的，你都没有卡我牌子，整天给我送什么荧光棒啊？我不跳，我没心情跳，我不开心，我不跳，你等我心情好再说吧。起身吃饭吗？哎，烦死了。浪过礼物吧，梦给礼物吗？窗下变餐台的配搭，曾经种花，如今暗哑。谁从屏幕里看从前？而谁停下企鹅门前？犹如是犹如四百四的千年奋斗呀。谁人愿伴你到成年？停留尘俗世里浮沉，华难被伴你旅行如途中见面。只可惜风景都错过，差一点方可亲吻我。喜欢这速马俘虏我，而你欠我。当天的街巷中碰过，我咋觉得今天这么丑呢？怎么回事啊？心中这一位美颜过度，你妈逼呀！老子美颜都没怎么开，滚！
成长会进化吗？有信念自由，我爱这森林火是吗？这花开吗？这四季浪，这又飞飞翔。啊！Hello， 你好，我们玩什么？我们你想玩动的还是静的？我们装水管吧。好的。惩罚你说吧。惩罚我们打三下屁股吧。好的好的。你放歌吧。嗯嗯嗯嗯。冰道比乐团好，因为冰道可以打，乐团不能打。好烦，又要打，我哪有那么多体力打？欢迎梦想小旭，欢迎白嫖魔王君。樱桃加暴击，不想再打了。谢谢关注。我们家没有开个局的，欢迎感恩哥。谢谢谢谢我感恩哥的六六，换首歌。谢谢我感恩哥的六六。欢迎陈木欢，你报销为什么会有195？我才155，而且我暴击也就21，哦，24，暴击24。欢迎睡不醒的胡先生。我也是爆伤头啊。如果你的沙漏给我就好。不是，你没有办法撞到我那个上面。欢迎用户3230。
谢谢老陈的赞。乐团的冰杯子，就是我现在不是说，就是我连主词条我都凑不好，别说副的了，别说副词条。谢谢关注，欢迎小，欢迎小渊，谢谢小渊的关注。打深渊的时候有没有嗑药啊？你可以嗑那个加暴击的药。说进去之前，进去之前也不行。好的，谢谢。我打过一二三层。欢迎时光漫漫。进去之前也不可以吃吗？关注。将将过五十，五十就够了呀。不是够了，你知道吧？
谢谢啊，谢谢关注。真搞不懂那些人的那个怎么拉的。你的已经很高了，我但凡过五十的，但凡暴击过五十的，爆伤都没有过一百五，没有过155。那小姐，我就先走了，拜拜。Hello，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等我玩点什么？你交水罐吧。好，可以。那能不能惩罚的话，就画个乌龟吧。好的。嗯，那你放音乐吧。我没啥音乐，你放吧。好。咱们家有没有兄弟开个局的？谢谢镰仓码头的鱼丸，谢谢粉丝荧光棒，可以看看脚吗？主播没长脚，主播的脚被剁了。谢谢鼠尾草的星星，谢谢坏心思的啊，小星星。真美。写真套图啥的，没有那玩意儿。I'm so sorry， 真的没有那玩意儿。欢迎我瑞阳哥。咦，怎么了？可以有。就是有也跟你们想，就是那我有的话跟你们想的也不太一样。就不是那样式的，就是那样式的。
东北话的本，东北话都给我逼出来了，就是没有你们想的那样式的。照片肯定是有，谁还不照相呢？就是不是那样式的，是那样式的。什么鬼？什么什么鬼？写真套图啊，他说的那种写真套图就是那种什么，就是内衣的呀，然后就是类似于那种泳衣的那种没有拍过，就我啥也没有，拍啥呀？跟本山说话一个味儿啊，带跑偏了，往回拽拽，我平时说话没有东北味儿。意外，他还没说呢，你就知道了。哎呀，是不是啊？我懂的。挖坑给我。我不太擅长，但是我真的不太擅长于拍照。打篮球去了，这么晚。欢迎未来哥。咱们家有没有兄弟推一个塔的？啊，对，推塔，没说错。How it go？ 30而已的，我没到30呢。表哥，人家还没有到30呢。咱们家有没有兄弟推个塔的？欢迎我蛋哥，欢迎我蛋哥，-30度打篮球，谢谢码头的鱼丸。谢谢白给的鱼丸。Q Q 欢迎傻袍子。噔噔噔噔噔，我就躲在那里，你在云层次。谢谢流氓的关注，流氓。哎，那个红包你们都领出来啥了？那里边是啥呀？欢迎大月不在这里了。Let's flip the world. I'll have you lose a
That's how it goes. Got that good, now watch it grow. Oh, you're so sweet. 谢谢关注。啊，休息吧，休息吧，小姐。欢迎开开，哎，开开，你这两天老进进出出的，你干嘛呢？千回万回忆，让梦想照现实，天幕陌生记忆，不愿再原地守株待在夕阳。因为万人迷，我快点，认真的吧。欢迎黑粉军团。的万人迷。咱们家有没有兄弟偷个塔的？在情有独钟的在。谢谢栗子的六六鱼丸，还有最后三十秒，居然放小白那个，我很喜欢小白的。啊，不，我不喜欢，就我不能乱说喜欢谁，你知道吗？我喜欢谁谁就糊了。还有最后二十秒。你走过千回万人迷，让梦想照进现实一切的陌生记，不愿在原地踌躇待在喜悦里。走三秒钟，谢谢水粉的伴。谢谢栗子的，咱们不惩罚了，不惩罚了，小姐。好，拜拜。嗯，拜拜。